哎，你有没有想过这么一个问题？在古代中国，曾经有一种哲学，他提出了一个怎么说呢？一个超级激进的方案，目的就是为了终结所有的战争。但奇怪的是，今天啊，我们却很少听到它了。所以今天咱们就一起来重新认识一下这个既强大又特别独特的思想——墨家学说。好，咱们直接就来看它的核心问题：无差别地去爱每一个人，这真的能改变世界吗？我知道这听起来可能有点乌托邦，不太现实，对吧？但你敢信吗？这恰恰就是2000多年前墨家思想的根基。可以说，这个提议无论是在当时还是放到今天来看，都绝对是石破天惊的。那么，要想真正理解墨家为什么要提出这样的想法，咱们就得先穿越回去，回到他诞生的那个时代，也就是中国的战国时期。那可是一个持续了整整2个半世纪的非常动荡的年代。你想象一下，那是一个什么样的世界呀？简直就是天下大乱，各个诸侯国之间打来打去，战火连天。今天咱们还是盟友，明天可能就刀兵相见了。那对普通老百姓来说，意味着什么呢？就是没完没了的痛苦，每天都在生存线上挣扎。而这个恰恰就是墨家思想想要去解决的那个最根本的问题。就在这样一个乱世里，有一位思想家站了出来，他特别坚定地相信自己找到了解决这个乱局的办法。这个人就是墨子。他可不是一位普通的哲学家，跟当时其他人很不一样。他更关心的是什么呢？是实际效果，而不是那些听起来很玄的礼仪啊、理论啊这些东西。那墨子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呢？他可不是什么贵族出身，恰恰相反，他很可能就是一个手艺人，或者说工程师。正是因为这个身份，他才亲眼看到了战中对最底层老百姓的伤害有多大。所以啊，他的哲学从一开始就有一个特别明确的目的：解决问题。而且他的这种实用主义精神不光是说说而已。墨家这个学派啊，他们不光研究逻辑，甚至还特别精通防守战术和工程学。他们做所有这些事儿，说白了就为一个目标：停止战争。于是呢，墨子就提出了他的核心理念。这个理念呢，怎么说呢？在当时绝对是石破天惊级别的，可以说是彻底颠覆了当时所有人的主流观念。这个理念就是兼爱。咱们来拆开看啊，兼就是指所有的、全体的意思，爱就是关爱，所以合在一起，它的核心原则就非常清楚了。我们应该平等地，没有任何差别地去关爱每一个人，不管他是你的亲人还是陌生人，也不管他来自哪个国家。你看这个对比，一下子就能明白墨家的想法有多特别了。当时最主流的儒家思想提倡的是什么呢？是一种有差别的爱。这就像什么呢？就像往水里扔一块石头，那个涟漪是一圈一圈漾开的，对吧？你的爱对家人是最强的，然后慢慢往外，对朋友、对相邻、对陌生人就越来越淡了。但墨子不这么认为，他觉得爱应该像太阳的光芒一样普照大地，对每一个人都是平等的。但关键是啊，对墨子来说，兼爱绝对不只是一种高尚的情感那么简单。不，它其实是一个基于非常严密逻辑的一个特别实用的策略。它的最终目的是为了给整个社会创造最大的好处。没错，墨子这个人呐，可以说是一个彻头彻尾的结果导向者。他衡量任何思想、任何行为的标准都特别简单，就一个问题：这东西有用吗？它能不能带来一个更好的结果？好，那咱们就顺着他的思路来走一遍。第一步，先定个目标。目标是什么？就是一个和平、有序、繁荣的社会，很简单。第二步，找到问题的根源。墨子诊断说，天下大乱的根子就在于一个别字，也就是偏爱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人们只爱自己的家，只爱自己的国，所以才会去伤害别人的家，伤害别人的国。好，第三步，对症下药。既然问题出在偏爱，那解药当然就是它的反面，兼爱嘛。所以第四步，得出结论。只要我们推行兼爱，让所有人都互相关爱，那整个社会就能得到最大的好处。你看，这逻辑链条是不是很清晰？墨子最核心的论点，你看这张表就一目了然了。如果整个社会都按偏爱这个原则来运作，会发生什么？结果就是偷盗、冲突、战争，一片混乱。但是如果我们换个思路，按
兼爱的原则来，把别人当成自己一样对待，为别人着想就像为自己着想一样。那结果呢，就是大家互惠互利，整个社会和谐又和平。这个逻辑真的非常直接，也很有说服力。这就引出了一个特别关键的问题。既然墨家的思想曾经这么重要，甚至一度和儒家平起平坐，被称作是当时的显学，那为什么后来它就好像销声匿迹了呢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历史的进程其实给了我们一部分答案。你想啊，在百家争鸣的战国时代，墨家可以说是儒家最强劲的对手。但是到了公元前221年，秦始皇统一了中国，为了控制思想，他搞了个焚书坑儒。虽然名字里有儒，但实际上是把所有非官方的学说都给打压了。然后呢，紧接着的汉朝来了一招更狠的，叫罢黜百家，独尊儒术。这一下子就把儒家思想捧正了官方唯一认证的意识形态。当然了，除了政治上的原因，墨家思想本身也面临着一个挺大的挑战。它的核心理念兼爱，在很多人看来实在是太理想化了，要求太高，甚至可以说是有点违背人之常情了。你想想，让你爱陌生人跟爱自己爸妈一样，这太难了，对吧？相比之下呢，儒家那套以家庭为中心的伦理结构就更符合当时那个社会的需要，也更容易被统治者拿来维护社会秩序。这么一来，墨家学说就慢慢的被边缘化了，然后沉寂了差不多2000年。所以这就给我们留下了最后一个，但可能也是最重要的问题。在我们今天这个世界，一个全球化的所有人都紧密联系在一起的世界里，我们面对着各种跨越国界的挑战，对吧？比如气候变化、经济危机、地区冲突。面对这些，墨子当年提出的兼爱，它到底只是一个天真的理想，还是一种我们以前没意识到，但现在却无比务实的生存必需品呢？这个问题，我觉得真的值得我们每一个人去重新好好想一想。